结束之后，你要去哪里？我一般的人可能会认为，啊，今生结束之后，人生命就是轮回嘛，啊，结束之后死了再去轮嘛，他要做什么嘛，他变成什么嘛，啊，那如果只是这样子不断的在那里受苦，那人生就没有什么好追求的，可能就没有什么好追求的，因为只是在那里轮而已啊。但是圣经告诉我们，人生不是这样。人生是什么？人生是人在神的恩典里面能够去寻求神，能够去认识神，能够去找到那个生命的出口。所以圣经里面告诉我们，天上的神知道我们在世上找不到平安，找不到恩典，找不到福气，也找不到生命。所以天上的神亲自道成肉身到世上来，身为人的样式，叫做耶稣，要来拯救我们，借着他的拯救，要让我们进入他的恩典里面。他的恩典就是永远的生命，就是我们基督教常说的天国。我在传道书的第十二章里面也提到，我们来看十二章的十三节。十二章十三节，这些事都已听见了，容易就是敬畏神，谨守他的诫命，这是人所当尽的本分。因为人所做的事，连一切隐藏的事，无论是善是恶，神都必审判、审问。圣经这里告诉我们，人的生命到最后，神要审问。你认识神、听从神、遵守神道理的人，要你受永远的生命。到你生命结束，离开这个世界，不是生命的结束，是生命的蜕变，一个更美好生命的来临。就像一只蝴蝶一样，一只毛毛虫，看起来又丑又难看，但是当它结成蛹之后，蜕变之后，它就是一只漂亮的蝴蝶，样子不一样，生活环境不一样，但是却是一种生命的蜕变，是一种美好的开始。我们的生命也可以这样子。那或许我们会觉得，真的能够这样子吗？我们的生命真的有天国这个福气可以领受吗？其实不但圣经给我们这一个应许，主耶稣给我们这一个应许，主耶稣也给我们一个证据，告诉我们说，信他的人可以得到圣灵。你得到这个证据，就表示你拿到了进天国的一个证据。所以信仰不是用嘴巴讲的，你可以祈求，可以得到证据。那要怎么得到证据？怎么拿到这个证据？我们再先聆听几个诗班演唱诗歌之后，会有我们的指示在这里来介绍，怎么来领受生命的证据，让我们能够借着这个生命的证据，让我们把握有一个精彩的人生在等候我们。只要我们认识神，只要我们进入他的恩典里面，福气平安，生命就是我们的。以上，大家。